大家好，我是网管世界，分享生活中的一些小技巧，让你少走弯路。今天保安打我电话说门卫的监控有6路信号没有了，然后让我去看一下，然后我们现在就过去吧。现在我们去门卫机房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啊？就是这里6路啊，6路监控信号现在没有了，要找原因。然后进入这个机房，查一下它那个光灯机的信号有没有。这个光灯机就是那个监控的信号，看了这个灯都没亮，说明光灯机的另一侧应该没有信号传过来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去那边看一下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车间里啊，车间的监控的一个光灯机就在这里面。所有的光灯机都在这边，我看一下。这个光灯机它没电了，没电的话，有可能就是这个电源坏掉了。我们现在，是这个电源，这个电源我换一个上去试一下。好了，我现在把这个新的电源换上去了。换上去以后呢，你看这个设备现在电已经亮了，旁边那个就是刚才那个，这个就是刚才坏掉的那个头子，我把它拔掉了，现在有电了啊。这是我们公司的一角，我现在往门卫那边去，看一下监控信号有了没有。好了，现在信号恢复正常了，就是一个电压坏掉了啊，现在 OK 了。这次的问题主要还是这个电源坏掉了啊，它没有输出电压，然后我就换了个新的上去，就解决问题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给我关注，我后面还会做更多小技巧，分享给大家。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